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猫，现在是韩国凌晨时间4点，我已经失眠3天了，然后这3天也没有拍视频，这是最近拍的第一个视频，前几天拍的视频都是一些库存，因为最近有一个震惊韩国的新闻，我当时看了以后就完全是吐出来了，所以最近心情就比较差一些，也没拍视频。我拍这期视频其实不是我的拍摄方向，因为我是一直想拍一些正能量的视频，给大家带来欢乐。但是这个真的是我每天在脑子里面都会想，所以真的很特别痛苦。然后我想以视频的方式去哀悼一个去世的小天使，同时也宣泄我心中的愤怒。事情是这样的，韩国一个16个月大的宝宝，在被养父母领养271天以后去世了。当他去世的时候，腹部全都是积血，然后内脏全都破裂了，全身也是有多处骨折。然后养父母说宝宝是自己从沙发上掉下去的。但是在韩国的一个节目中，有数据测出来显示，说是这样的伤害程度，必须是成人从沙发上跳下，重重的踩下去，才能导致孩子内脏破裂。所以孩子16个月短暂的一生中都是在虐待中度过的。我真的是不敢想象孩子有多疼，有多难过。但是因为他太小了，不会说话，就这样被别人伤害，现在去世了，重新回到了天堂。我真的是希望他在天堂里面可以遇见一个好妈妈，还有一个可以保护他的爸爸。因为我自己也有女儿，所以看到这个新闻以后，真的就特别特别伤心。他的养父母肯定是要受到严惩的，因为是做了违法的事情。但是所有的媒体都忽略了这场悲剧的源头，就是宝宝的亲生母亲。她在生下宝宝以后，她说自己没有养育孩子的能力，然后把宝宝送到了一个类似孤儿院的地方，让宝宝就这样等待的领养，然后遇见了这一对狠心的养父母。我觉得，亲生母亲把宝宝送出去的那一刻，才是宝宝不幸的开始。所以我突然就想到一句话：为人父母，不需要经过考试，这真的是特别可怕的事情。宝宝的亲生母亲，她作为一个女人，当然我也是生过孩子的妈妈。它更像是一个生育工具。我觉得生产是女性最伟大的标志，因为男的他做不了这件事情。但是因为有这种女人，才一直在降低女性的生育价值。现在有可能已经成为了别人的妻子，拥有美满幸福的家庭，享受着自己的孩子给自己带来的快乐。一想到这里，我就更加的愤怒。亲生母亲确实是不犯法，但我觉得她也不配拥有平静幸福的生活。其实看到这里，很多人不知道我为什么会这么愤怒，我心情这么焦躁，会导致失眠，可能是跟我自己的一些经历有关。我以前在视频中也说了自己的一些原生家庭的事情，就是我上初中以后和父母一起生活，然后经常被我爸打得流鼻血，然后进医院。但是当时我也不知道我哪里错了，就在评论中有很多人觉得这就是正常的，我不应该有怨恨。有的父母他只是没有文化而已，爷爷打爸爸，爸爸打孩子，这就是规律。这句话其实说得很轻松，但是从来没有人问过被打的我们的心声。我今天借着这个视频，就是说一下我自己的心理感受吧。我已经拥有特别特别幸福的家庭，但到现在为止，我都希望我下辈子一定不要投胎做人。
其实我老公经常给我说，是他下一辈子希望可以成为中国人，然后这样的话就可以更早的遇见我。一般人听到这样的话会觉得特别特别浪漫，但是我听到以后就觉得特别恐怖。然后我每次的回答都是一样的，大家可能想不到。然后我给他的回答就是，我下辈子肯定不可能当人。你和何林也千万不要来找我。我老公他每次都当做我是在开玩笑。然后我给他说，我这一辈子会用尽全部的力量去守护我们的家庭，但是下辈子我不希望我可以再当人。就因为我的这种经历吧，然后我就想到去世的小宝宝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但是他受到的痛苦肯定要比我大很多很多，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想象。所以他来到这个世界上，这个人间给他带来了什么？这个就说的有点远了。但是我揭开自己的伤疤，根本就不是为了夺得同情啊这些的，我也确实是已经过了值得别人去同情的年龄，让看到视频的和我有同样经历的朋友，让这些朋友不要觉得自己的生活特别的悲惨，其实我们都是一样的。然后话再说回来，就说到孩子的亲生母亲，她把孩子生下来，扔到一个完全陌生的环境，当初就只想着满足自己的愿望，但是不想承担结果，没有养过孩子一天。说自己没有养育孩子的能力，但是大家真的是不知道，在韩国养一个孩子的成本有多低，可以说是如果你收入很低的话，国家会帮你养孩子的。所以孩子的母亲说自己没有养育的能力，我觉得她就是不想养孩子，本来就不想养孩子。这种女的真的就是完全没脑子，我是觉得她可能连找到孩子亲生父亲的能力都没有。是我希望去世的宝宝可以知道，他什么错都没有。最后就是真的特别虔诚的祈祷，宝宝来世可以健康快乐。